猫贡偶犯香茶，钟磬和鸣而梵音深妙，奉经行道而淹没禅思，所作从心总生回向，乐邦无量寿，教主释迦文，观音并地藏，罗汉与声闻，天曹及地府，三界众高真，贤生欢喜念，见此甚功勋，悲心无懈倦，复护于群生，以资不尽功因，奉为求忏众等，列三毒根，越三界网，福愿三业清净，三解脱门而成就，三空顿悟，三无漏学以宣明，永托三途之宝，长生三宝之家，三空顿悟于色心，三障全该于解脱，三齐国满，三觉公缘，三乘得道之圣贤，三有同沾于利乐，忏文虽演，恳切未成，请众前功再求忏悔。梁皇忏三卷功德力，愿灭信人三毒罪，清正菩萨八光地，忏文举处罪花飞，解了冤，灭了罪，消灾增福慧，龙华三会愿相逢，弥勒佛前亲受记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，南无龙华会菩萨摩诃萨。梁皇忏三卷已全周，回向四恩并三友，拜忏众等增福寿，愿将法水洗千游，八光地菩萨唯愿哀纳受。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，南无登云路菩萨摩诃萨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四。曹溪水一派向东流，观音瓶内除灾救，醍醐灌顶涤尘垢，杨枝洒出润娇枯，咽喉中甘露自有琼浆透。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，南无普供养菩萨摩诃萨。入忏公文：四智圆明之妙体，言若心中之皎月，似无外变之玄音，高超节外之空谈，运四心于四恶趣中，离四相于四身界内，信佛恩之广布，养圣德以弥高，唯愿弘慈见资诚恳，上来奉为京城求忏众等，起见慈悲道场忏法，自当第四卷入坛缘起，似溪潭人于四仪中，刻念圣念以投诚，心正身正而作礼，平沾三岛之春花，炉热六珠之香盖，灯燃汇聚，贡献纯陀，礼拜旋绕，奉咏赞扬，八路披尘，刻勤忏悔，切念求忏众等，自从远劫直至今生，迷四大之色身，受四身之轮转，起四相之颠倒，犯四种之律仪，从迷至迷，由苦入苦，随境风之逆顺，逆爱水之沉沦，无名为众为身，烦恼如胶如漆，凭大法以弘宣，仗真权而解释，今则寸心尽快，刻骨铭基，即大德之高流，运一心而忏悔，仰叩弘慈，明勋加倍，四八端严为妙相，生其三大劫修来，面如满月目如莲，天上人间显恭敬，祈运慈悲道场忏法，一心归命三世诸佛。南无过去毗婆尸佛，南无湿气佛，南无毗舍浮佛，南无拘留孙佛，南无拘那含牟尼佛，南无迦摄佛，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，南无当来弥勒尊佛。慈悲道场忏法卷第四。
先果报第七之余。今日到场同业大众，从家至城，一心谛听。佛在王舍城迦兰陀竹园，尔时木莲从禅定起，游衡水边，见诸恶鬼，受罪不同，十诸恶鬼各起静心，来问木莲往昔因缘。一鬼问言：我一生来横抱饥渴，欲至厕中取粪啖之，厕上有大力鬼一杖打我，出不得进，何罪所致？木莲答言：汝为人时，作佛土主，有客比丘来寺乞食，而汝迁徙不与客食，待客去后乃行救助，缘汝无道迁徙重物，亦是因缘故获私罪，如今花报果在地狱。复有一鬼问木莲言：我一生来肩上有大铜瓶，盛满羊铜，一勺取之，还自灌顶，痛苦难忍，何罪所致？木莲答言：汝为人时，作寺为挪，知大众事，有一瓶书藏着瓶处，不依实行，待客去后乃行救助。书是招提之物，一切有份，缘汝无道迁徙重物，已是因缘故获私罪，如今花报果在地狱。复有一鬼问木莲言：我一生来常吞热铁丸，何罪所致？木莲答言：汝为人时作沙弥子，取清净水作十蜜浆，十蜜煎大，如起道心，打取少许，大众未饮，汝道一口，已是因缘故获私罪，此事花报果在地狱。今日到场同业大众，如木莲所见，大可不畏，我等亦可今作此罪，无名所负，不自一知，托有如是无量罪业，于未来世受苦报者，今日至心等宜痛切，五体投地，惭愧忏悔，愿起除灭。又复普为十方尽虚空界一切恶鬼求爱忏悔，又奉为父母师长求爱忏悔，又为同坛尊正上中下座求爱忏悔，又为善恶之事广及十方无穷无尽四生六道一切众生求爱忏悔。若已作之罪应今除灭，未作之罪不敢复造，仰愿十方一切诸佛。南无弥勒佛，南无释迦牟尼佛，南无拘留孙佛，南无拘那含牟尼佛，南无迦摄佛，南无狮子佛，南无明严佛，南无牟尼佛，南无妙花佛，南无华士佛，南无善速佛，南无导师佛，南无大臂佛，南无大力佛，南无速王佛，南无修药佛，南无明相佛，南无大明佛，南无阎坚佛，南无照耀佛，南无日藏佛，南无月世佛，南无众阎佛，南无善明佛，南无无忧佛，南无狮子游戏菩萨，南无狮子奋训菩萨，南无无边身菩萨，南无观世音菩萨，南无佛陀，南无达摩，南无僧伽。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，大慈大悲，唯愿救拔十方现受恶鬼道苦一切众生，有缘救拔十方地狱道畜生道人道一切众生无量众苦，令诸众生即得解脱，断三障业，无五部位，八结洗心，四弘被悟，念奉此言，自成妙教，
不起本处，诸漏涌尽，随念辅印，遍诸佛土，愿行早缘，速成正觉。佛法浩瀚无涯，读诵大圣经典，既能开发智慧，更丰富生命。欢迎十方大众踊跃护持本节目，护持账号19658482，19658482，户名中华印经协会。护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